嗨，大家好，我是胖的胖。我的频道主要是摄影剪辑以及生活相关的分享。如果你觉得我的频道还不错的话呢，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以及追踪我的 IG 哦。那今天我们来聊聊音乐平台的选择吧。OK， 为了说明音乐和音效的重要性，我特地剪了前面开头的那支影片。那我在剪那支影片的时候呢，它的音轨是长这个样子的。这些音乐和音效都是我后来才加上去的，不是影片片段原本的音档。那因为加上了这些音乐音效呢，可以让影片更有 feel， 能让我们有更身临其境的感觉。好，那如果我们现在来把这些音乐和音效都去掉的话，我们播放一次看看会是什么样的感觉。哦，不行，太干了，我受不了了。这样应该就可以让你们知道音乐和音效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了。如果缺乏了音乐和音效，就会让影片瞬间变得枯燥无味。但话又说回来，音乐和音效要去哪里下载呢？我相信这是很多有在剪辑的创作者都曾经遇到过的问题，也一定都有花过很多的时间、很多的夜晚在寻找音乐和音效这件事情上面。所以今天我就是要来推荐我目前有在使用的音乐音效平台。影片的最后呢，我也会分享几个免费的音乐音效平台，让大家在创作的路上能够少走一点弯路。所以影片记得要看到最后。咻咻！好啦，那我就不卖关子了，我直接跟大家说我在使用的音乐平台是哪一个吧。噔，就是 Artlist。好啦，那为什么会使用 Artlist 呢？原因也很简单，就是因为你在 Artlist 下载的音乐和音效，即使你的订阅到期的话，你没有再续订，你还是可以拥有它音乐和音效的使用权。但重点是你有下载的才有它的使用权，你没有下载的你就没有办法再继续做下载的动作。而且重点是呢，这些已经下载的音乐和音效，你还可以用在商用上面哦。而且呢，我觉得 Artlist 它的音乐和音效呢，质感还算是不错的哦，至少比一些免费音乐，它只是旋律不断的重复来的好很多。就是你可以听得出音乐和音效的不同，不会觉得说每一首好像听起来都很像啊，没有特色的感觉。但是呢，有一点是要注意的哦。Social Creator 这个方案呢，也就是一个月付款一次，然后只能用在个人的方案。它这个方案呢，下载的音乐和音效是没有永久的使用权哦。要另外一种 Creator Pro 的方案，也就是一次付款1整年，然后可以用在个人以及商业的这个方案呢，它下载音乐和音效才是拥有永久的使用权的。这一点必须要注意，不然你如果订阅了个人方案，然后每个月付款一次，然后后来才发现这些音乐音效是没有永久使用权的话，那你应该会觉得很哦。我觉得 Artlist 呢，它音乐和音效下载之后可以永久使用这一点，对于一个频道刚创立、预算也还没有很多人来讲，是一个很实用的机制。那我相信很多人做影片到后来呢，其实都有固定使用的音乐和音效。那你订阅期间只要把这些音乐和音效下载好呢，那你等到你订阅到期之后，你还是可以使用这些音效，那你就可以继续完成很多影片，可以帮助你节省预算。那如果你在这1整年中呢，你一直有每天固定下载音乐和音效，那等到你订阅到期之后呢，那你只要去你下载的音乐库里搜寻，你也可以找到很多音乐和音效来制作你的影片。所以我觉得对于一个刚起步、预算还不太够的影片创作者来讲呢，只要付款一次、痛一次就好呢，是一个 CP 值很高的选择哦，可以有效的帮助你节省预算。但要注意的是呢 ，Artlist 它的音乐和音效也不是你无限制的可以随便乱下载。例如呢，它音乐的一天上限下载是40首，那音效一天上限下载是100首。那我自己的做法呢，我是会每天都把音乐和音效的下载上限尽量下载到满，然后建立自己的一个音乐音效库，方便我日后在做影片的时候可以去里面搜寻出自己可能想要用的音乐和音效，或者适合我现在正在做的影片的音乐音效。但是呢，利用 Artlist 它本身网站的搜寻引擎去搜寻音乐和音效，才是最有效率、最快的方法。那我自己的做法是呢，我在做影片期间，我会利用 Artlist 的网站去搜寻我需要的音乐和音效。等到搜寻的差不多了，下载也差不多了，我才会把当天额度继续下载完。那你可能会想，每天都要在那边下载音乐和音效，也太浪费时间了吧？这部分我得说，还真的是很浪费时间。尤其 Artlist 它在下载音乐的时候呢，它一次只能一首一首的下载。它没有办法整张专辑一次打包下载，那我每天光是要下载音乐和音效，我可能就要花费30分钟到1个小时的时间。但我觉得这部分呢，就是看你需要省的是时间还是金钱。至少对目前的我来说，花一点时间可以省1整年的订阅的钱，这一点是我目前可能比较需要的。那你可能又会想，难道没有同时可以省时间又可以同时省金钱的一个方法吗？嘿嘿，这个部分呢，答案是有的哦。当你加入 Artlist 的时候呢，你会获得一个推荐的网址，
你只要将这个推荐网址给别人，而对方也有利用这个推荐网址去购买1整年份的 Artlist 的话呢，你就可以获得2个月额外延长的会员资格哦。而当越多人使用你的推荐网址去购买 Artlist 的话呢，你就可以获得更多月份的会员资格。当最多10个人利用你的推荐网址去购买，你就可以获得永久 Artlist 的使用权哦，注意是永久。那使用推荐网址去购买 Artlist 的人呢，他自己本身也可以获得额外2个月会员的延长，所以其实算是一个互利的一个机制。OK， 讲到这边的话呢，我就顺便也来宣传一下，如果你刚好有需要使用 Artlist 的音乐，不嫌弃的话，可以使用我的推荐网址去购买，让我累积人数，让我有机会可以获得终身的免费使用权。那你自己购买的话，也可以获得额外2个月的会员资格延长，算是互相都可以获得一些好处啦。那就拜托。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Artlist 网站的界面。虽然呢都是英文，会让人有点却步，但不要担心，我们还有强大的 Google 翻译可以使用。你看啊，这样点一下有没有 ？Boom， 它的英文就全部变成了中文。那你这样在挑选音乐和音效的时候呢，也会比较知道要点什么。好，那我因为已经习惯使用英文，我们先切回英文好了。那 Artlist 的网站呢，你在挑选音乐的时候，你可以按照情绪，有没有情绪？还有影片的主题、音乐类型，还有乐器种类等等来进行搜索，而且它的标签是可以重复叠加的哦。例如，你可以挑个开心，然后再挑一个科技，那这样你就可以搜寻到既是开心，然后又是科技主题相关的音乐哦。那另外这边呢，你也可以选择设定要不要有人声，或是纯粹人声或纯粹音乐，然后这边可以设定音乐的节奏，然后音乐的长度。你可以利用这些来做设定，来帮助你更精准的搜寻到你想要的音乐和音效哦。但是呢，一开始啊，大海茫茫的，你一定会不知道要如何搜寻。我推荐呢，是可以先从这个 Spotify 的歌单来做下载。你看它点进去呢，它里面有分成音乐和音效，然后艺术家啊、专辑啊等等的选项。例如这边音乐，你点进去，你这边就有很多音乐的歌单。那你点进这些歌单里面呢，它就有帮你整理好的这个主题，例如这个是冬天主题，那它就底下就有很多冬天主题的相关音乐这样子哦。利用歌单的这种方式去搜寻哦，可以让你比较有方向去寻找。那可惜呢，这个歌单是没有办法一次下载整张专辑的，你必须点进去以后呢，像这样子一首一首的去点击下载，才能够下载到这些音乐。然后另外这边音效部分我们来看一下，你看它这里也都有帮你整理好的类型，有这些短音效啊，就是这种咻咻咻的声音，还有 logo 啊这种，它都有帮你分类好。那你在 Spotlight 里面呢，它一样也是有音效的歌单，也可以一样去点选去下载，这样会比较方便你去寻找。有没有很多都是整理好的。我自己在剪片的时候呢，我习惯会先初剪出我需要的片段，然后再依据这些初剪出来的片段给我的感觉，或是我希望故事以什么样的感觉来呈现，然后再以 Artlist 的网页以情绪类型去做搜寻。然后搜寻出来音乐呢，我会一首一首这样听下来，然后觉得不错的就先下载下来。大概下载个5到10首音乐之后呢，我就会全部放到剪辑软体里面，然后一首一首的丢到音轨上面，然后跟画面去做匹配的动作，然后这样子看看音乐跟画面能不能够对得起来。如果对不起来，就再换下一首。如果这样一轮下来都没有发现适合的音乐，我就会重新回到 Artlist 的网站，一样再继续一首一首一首的听，一首一首的下载，然后直到找出适合的音乐为止。但通常呢，寻找音乐的过程都是很漫长的，你必须要很有耐心。像我有时候公司挑个音乐，可能半天啊、1天的时间就过去了。但是当你找到一首歌非常 match 你的画面，你有一种就是它了的那种感觉出现的时候，你当下会真的觉得有一种满满的成就感，很难以言喻的成就感。Nice。总之呢 ，Artlist 的搜寻引擎对我而言，整体来讲还算是好用的。它唯一可惜的就是你搜寻到音乐可能都是一首一首的，它没有办法去搜寻整张的专辑或是整张的歌单，这点有点可惜。还是说只是我不会用？如果有人会用的话，麻烦下面留言告诉我，教我，让我可以搜寻的更便利一点。那其实呢，音乐音效网站也不是只有 Artlist， 像还有一个网站也很有名，它叫做 Epidemic Sound。但是我没有使用这个 Epidemic Sound 的原因呢，其实最主要的就是钱。缺点是我自己，我预算不够。Epidemic Sound 我觉得很可惜的就是，你下载的音乐和音效你是没有永久使用权，也就是你订阅到期之后呢，你原本下载这些音乐和音效，你就失去了使用它的权利。
这一点呢，跟 Alistair 比起来，你就觉得 Alistair 下载音乐可以永久使用这一点会比较好一点。就是你在预算不够的情况下，选择 Alistair 可能会比较好一点。那再来呢，就是 Epidemic Sound， 它在订阅上的价格跟 Alistair 比起来也没有比较优势。那它的价格呢，我记不起来，所以我这边看一下小抄。Epidemic Sound 它的商业方案呢，比 Alistair 贵，就是 Alistair 大概$16.6每个月，那 Epidemic Sound 呢，它是$19每个月。但如果你没有走商案，然后你只想要个人使用的话呢 ，Epidemic Sound 它每个月是$9，倒是还可以，但也只比 Alistair 的$9.99每个月便宜了一点点而已。所以呢，真的没有比较大的优势存在。不然撇除掉上面这2点呢 ，Epidemic Sound 它其实还有一些优点是让我觉得蛮心动的。那我这边也分享一下。第一就是 Epidemic Sound 它的音乐和音效质量质感真的都很不错。我之前有试用他们的音乐1个月时间。那1个月时间，我几乎都会开他们音乐当做随身听，或者是开车的时候点开来听这样子，因为他们音乐我觉得听起来真的是很舒服，很好听。再来是第2点，这一点也是我很喜欢 Epidemic Sound 的一点，就是它有 App 可以使用。那 Alistair 呢，你只能使用网页版去登录去听它的音乐或者下载音乐，但是 Epidemic Sound 它有它自己的 App， 它去年推出了它的 App， 那你就可以使用它的 App 去建立你的歌单，听到喜欢的音乐你就按收藏，然后你也可以在通勤的时候使用它的 App 去听音乐什么的。我觉得这点真的很方便。如果 Alistair 它也能够推出自己的 App， 那我会觉得更好一点。再来就是呢 ，Epidemic Sound 你在下载音乐的时候，你可以选择下载所有乐器音轨的版本，这点真的很方便。就是你下载之后呢，你在后置，你可以自由选择哪些乐器的声音要保留，或是只要保留人声，或是不要人声。那你在后置的时候呢，你就多了更多后置的弹性。我觉得这一点是还蛮不错的。最后呢，就是 Epidemic Sound 你在搜寻的时候呢，你可以搜寻到整张专辑、整张歌单，而不是搜寻到的都是一首一首的音乐这样。现在是人人都在经营自媒体的时代，其实你只要认真去寻找的话，还是可以找到很多免费的音乐可以使用。那我为什么没有选择免费音乐，而要选择付费的 Alistair 平台呢？其实主要原因呢，就是我以前也是都寻找一些免费音乐来使用，但是在寻找过程中，你可能会花费很多的时间，然后还常常找不到满意的，不然就是找到的音乐品质参差不齐，你会觉得找到音乐的质感没有很好。而且也有很多的 YouTuber 有分享过，就是他原本使用了一些免费音乐，然后也上传了影片，那过了一段时间呢，这音乐的作者去申请了他的版权，然后导致原本已经上传的影片被检举成是侵权音乐的影片。那这样子其实有点得不偿失，你花了那么多时间，就反而被人家检举说你的影片侵权，然后是因为音乐的缘故，那我就觉得这样有点可惜，所以我后来才会放弃使用免费的音乐，而是选择付费的 Alistair 平台，因为我觉得宁可多花一点钱，然后来让找音乐音效这件事情能够更有效率一点，会是对我比较好的一个选择。但是呢，我也知道，对于一个刚经营频道的人来讲，一开始就要花一大笔钱去购买音乐是一件很痛的事情。所以呢，我在这边会提供几个免费的音乐音效平台，让大家在创作的路上能够少走一点弯路。那因为时间缘故呢，我就不一一说明这些音乐音效的平台，那我会直接在画面显示这些音乐音效平台的名称。我一样也会在资讯栏的下方附上这些音乐音效的平台的一个连结，供大家去做参考。OK， 那影片最后呢，如果你刚好有需要有版权音乐，然后你又不想花费大量时间在茫茫音乐海中寻找免费又有质感音乐，而最后还找失败的话，那我诚心推荐你加入 Alistair 的平台。光是1年下载的音乐音效，你都可以拥有它的永久使用权，这一点就值回票价了，真的。然后如果不嫌弃的话呢，可以使用我的推荐网址去购买 Alistair， 这样你就可以获得2个月额外延长的会员资格，而我也有机会累积推荐人数，有机会获得一个永久的会员资格，让我可以继续创作出更多有质感的影片。拜托你们了！新的一年呢，在这边跟大家拜个晚年，也希望各位在创作路上都能够顺风顺水，不断的突破自我。让我们一起为创作努力吧，加油！拜拜。这影片拍到都已经跨过1年了，还在拍，太好了，终于结束了，终于可以上片了。